哎呦呀，哦，哎呦，如果你先转，哦，人吃到啊，也酸也酒也甜，哦，不是要紧的。来啦，你先坐下来。免啦，可能哦，我去个好用换困衫吼，啊，闪着腰啦，我怎摕面巾哦？要来给他吃一个啊，手甲面，让伊较好困呢。龙伯来啦，你醒坐啦，吼，来，谢你哦。来，谢你，谢你。哎呦，龙伯，今麦这么暗嘛，无我来就好啦，你进去休困哈。安尼咁好？是安怎唔好？阿姐，今麦拢是你甲浩宇哥去照顾我，我嘛想要斗三工啊。你放心啦，这真简单，我袂甲浩宇哥差精神的。你若要斗三工啊，你个上好呀。阮好哟，啊，足久也毋捌睏起遮落面啊啦。迄平常时哦，做主心长遐尼威严哦，毋过转来时哦，我除了我，啊无人伫边的人哦，我都听伊讲心事啊啦。永波，啊，除了韩家以外，浩宇哥伫台湾拢无其他的亲人哦。伊毋捌甲我讲过去咧。啊！伊自细汉哦，就伫基金大汉的啊。啊，不过伊的养爸养母哦，足早就往生啊。伊家己哦，是家己大汉的啊。浩宇哥的过去，嘛真正足可怜的吼。伊自细汉哦，就一个愿望啊啦。伊足希望有一个家啦。啊，若下班的时哦，啊，厝内底有人等伊下班啦。啊，自从你来了哦，阮好哦，啊，拢准时下班哦，我阿妈拢加有笑容哦，这拢是你的功劳。拢是恁在照顾我，恁哪有啥物功劳啦？哪会啥物人照顾上呢？是因为你，阮这家啊，几足温暖的呢。啊，阮浩宇哦，以前教我，啊，阮两人哦，四目两日相像啊。啊，阮浩宇是真才不出家尔哦。啊，有你来哦，你袂是阮这家女主人个呢，阮嘛几足老紧呢。啥物女主人啦，荣博，你嘛有白讲啊？浩宇哥的女主人是以后浩宇哥的牵手，啊，不是我啦，是讲我感觉浩宇哥真正跟我想的无同款的。什么无同款？就亲像你讲的啊，浩宇哥的外表看起来冷冰冰，讲的话嘛无好听，啊，不过伊的心肝真正足善良，嘛足替人设想的。啊，你的心肝无安尼？碰的，碰的，碰的哦。什么碰者碰者？哦哟，荣博，你莫有白讲啦！啊，浩宇哥是泽凯的哥哥呢，我对伊哪有可能有啥物碰的碰的感觉？哎，好啊，静阿妈，我先去替浩宇哥洗面，啊，你较早休困啦哈。看这个扮相哦，小云哦，对阮浩宇哦，有一点啊意思来。我若退休了，我当兼职咯来做媒人个。浩宇啊，我因表表老庙替你伫牵红线，你千万唔通辜负我因表对你一片的好意哦。荣博真正就爱跟我讲酸笑的呢，害我拢歹势起来啊。顶个我发烧的时阵，浩宇哥照顾我几暝。我会记得，我亲像看到浩宇哥。较早我真正认为你是一个不通人情的人，高高在上，
干那会晓用字来侮辱人。原来咱拢是歹命人，无怪你会把家己武装起来，唔予人接近。其实你真正足温柔，足好诶。较早我拢干那注意到浩宇哥会歹面手，想袂到伊生做遮尔缘投。走，你别离开哦，留在我身边。别走。我是安怎啊？啊，我的心哪会跳到这么紧啊？啊，浩宇哥在做梦，才会有我的手，我在想啥啦？我的面哪会这么烧啊？敢讲我搁发烧啊？这是拄只浩宇哥七兵的面巾，我即马搁摕来七兵。浩宇哥是泽凯的哥哥，马丁伊是我的哥哥，啊，就甲哥甲你德英同款啊！哎呦，我咧想啥啦？啊，不过我去用哥，也是立德牵着手，嘛袂有即款的反应啊。敢讲我对浩宇哥？哎呦，杨秀英，你到底想啥？莫搁胡白想啊！想想对对，会记得你。上风雨的对阮两人的祝福，风吹微微，纯情花蕊。